坦。坦字共8筆。第一不橫，第二不豎，第三不提，第四不豎，第五不橫接，第六不橫，第七不橫，第八不橫。左右列球。坦的字義：寬而平，平坦。坦蕩。坦直，平坦不直，坦率。坦途。心地平靜，沒有隱瞞，坦白。坦然。坦。坦誠。坦率。坦腹的簡稱，指女婿。坦藏。令坦。坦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。露出。喻。坦胸露背。唐。杜甫江亭詩。坦腹江亭暖，長吟野望時。形容詞。寬平，平穩。喻。坦途，平坦。心地寬廣，沒有私心。論語。述而，君子坦蕩蕩，小人長戚戚。名詞。舊稱女婿。喻稱賢婿為賢坦，尊稱他人的女婿為令坦。成。喻宋代有坦中庸。